各位朋友，请大家先停下手中的动作，听我说一个可能让你感到背后发凉的数字。当你过了60岁之后，你的身体正发生一场无声的掠夺，这不是恐吓，而是生理的现实。每一年的时间，你的肌肉量正以1%到2%的速度悄悄蒸发。这件事最可怕的地方在于，它不痛、不痒、不出血，甚至没有任何预兆。你可能觉得自己只是走路慢了一点，或者开瓶盖稍微吃力了些，但你不知道的是，支撑你生命的地基正在崩塌。想象一下，你正走在熟悉的楼梯上，或者只是在浴室洗个澡，脚下突然一个踩空，或者重心稍微不稳。对年轻人来说，这只是踉跄一下，但对于肌肉流失的老年人来说，这可能就是最后一次站立。我常对我的病患说一个比喻，我们的肌肉就像是车子的发动机，而骨头则是车架。就算你的车架再完整，钣金再漂亮，如果发动机没力了，这台车就只是放在路边生锈的废铁，哪里也去不了。肌肉的流失意味着你正在失去自立的能力，一旦跌倒，后续引发的并发症与长期卧床，往往才是健康的终结点。今天我要揭开这个无声杀手的真面目，并告诉你如何反败为胜。如果你现在就关掉这个影片，你可能正在错过这辈子维持行动力最简单也最关键的机会。很多人以为老了就要虚弱，老了就该坐轮椅，但我必须告诉你，这是一个巨大的误区。我是一位在临床工作超过30年的老医生，我看过太多人在70岁后还能爬山健行，也看过很多人才60出头就只能依赖拐杖。区别在哪里？不在于吃了多少昂贵的补药，也不在于你有没有每天去健身房挥汗如雨，更不需要你强迫自己像年轻人一样去练重训。关键只有4个字：吃对，动对。在接下来的内容中，我会分享几种看似平凡却能拯救你肌肉的超级水果。我会用最简单的方式教你怎么吃，不需要深奥的医学术语，你只需要听懂我的故事。请记住，变老不代表一定要衰弱，只要你掌握了正确的营养逻辑，你的双腿依然可以带你去任何想去的地方。别忘了订阅频道并开启小铃铛，以便从我们这里获得最佳的健康建议。我想知道你是否正在观看这部影片。如果你觉得这些内容对你有帮助，请在评论区输入数字1，如果没有，请输入数字0。好，让我们开始深入了解，为什么你的肌肉会像沙漏里的沙子一样，在你不知不觉中流逝。要解决问题，我们得先弄清楚敌人是谁。为什么人老了，肌肉就留不住？首先，我们要把身体想象成一条繁忙的公路，你的血液就是那一辆穿梭不停的货车，负责把燃料和营养送到身体各个角落，而你的血管就是这条公路。当我们年轻时，公路平整，货车引擎有力，营养送达率是100%，但随着年纪增长，这条公路开始出现坑洞，这就是医学上说的慢性发炎。同时，货车的装载能力也变差了，也就是肠胃的吸收率下降。即使你吃了很多肉，很多蛋白质，如果这些营养货车进不到肌肉细胞的工厂里，那也只是浪费。更糟糕的是，很多长辈因为牙口不好，或者怕胖、怕三高，开始吃得越来越清淡，天天稀饭配菜谱，或者只喝点肉汤。你要知道，肌肉的合成需要极高的能量和特定的营养素。如果你长期处于微弱的营养不良，再加上睡眠品质不佳，身体就会开始拆东墙补西墙，拆掉你的肌肉去供应心脏和脑部的运作。很多人问我，医生，我有吃水果啊，为什么还是没力气？这就是关键，并非所有水果都是一样的。有的水果含糖量太高，反而加重发炎；有的水果却能像催化剂一样，帮你把蛋白质运送到肌肉里。
如果你选错了食物，就算吃的再多，你的肌肉工厂依然是在停工状态。所以，请跟着我一起看看，到底是哪几种水果能成为你肌肉的最佳盟友。我们要聊的第一种水果，是你去菜市场最容易买到的香蕉。很多人以为香蕉只是用来防抽筋，但对我们银发族来说，它更有深层的意义。香蕉富含钾离子，这就像是肌肉收缩的电力来源。你想想，当你去超市买菜，拎着重物，或是上下公车需要跨大步时，你的肌肉需要瞬间的收缩力。如果缺乏钾，肌肉就会像电力不足的马达，卡卡的，甚至发生抽筋，增加跌倒风险。香蕉海有一个好处，它质地柔软，非常适合牙口不好的长辈。我建议在下午3、4点或者稍微散步后吃半根到1根。最聪明的吃法是搭配一点蛋白质，比如一杯豆浆或一个水煮蛋，这能让香蕉里的碳水化合物帮助蛋白质更好地被肌肉吸收。第二种水果是近年来被誉为超级食物的酪梨。虽然在营养学上它被分类为油脂类，但在这里我必须强调它对肌肉的保护力。肌肉的细胞壁是由脂肪酸构成的，如果这些膜老化、硬化，营养就进不去，代谢废物也出不来。酪梨富含单元不饱和脂肪酸，能有效减缓身体的慢性发炎。简单来说，它就像是血管公路的铺路机，让公路保持平整顺畅。很多长辈怕脂肪，其实是怕错了。酪梨的优质脂肪能保护你的肌肉细胞不被氧化压力破坏，但我常看到一个错误，有人为了健康天天吃酪梨，却忘了酪梨本身热量高，而且缺乏启动肌肉的氮源。如果你只吃酪梨，不吃蛋白质，那也只是在增加体脂，而不是在养肌肉。正确的方法是将酪梨切片加在全麦吐司里，或是拌入沙拉，配合鸡肉或鱼肉一起食用。记住，这不是吃越多越好，每天大约1/4到半颗就足够了。当你开始学会这样搭配，你会发现走路时脚步变得更稳。那种从内而外散发的支撑感，就是酪梨在为你默默效力。在这里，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个我病人的真实故事。他叫陈国安，今年72岁，住在新北市。国安先生退休前是一位非常干练的公务员，即便退休后，他也一直觉得自己身体还行。直到2年前的一个冬天的早晨，那天他刚起床，进浴室准备刷牙洗脸，没想到地上有一点点残留的水渍。他脚底一滑，按理说这是一个很寻常的打滑，但他当时的腿部肌肉已经严重流失，根本撑不住身体的重量，整个人重重地摔在瓷砖上，那一摔导致了大腿骨骨折。在医院看诊时，我永远记得他那种眼神，他不是因为痛而流泪，他颤抖着对我说：“医生，我不怕痛，但我真的好怕自己再也站不起来，变成小孩子的负担。我不想下半辈子都在轮椅上度过，那种感觉比死还难受。”这句话代表了多少台湾长辈内心最深的恐惧。他们不怕老，怕的是没尊严。国安先生在手术后，除了复健，我给他制定了一套严格的营养清单，特别强调了肌肉合成所需的特定食物，与水果。他开始改变以往稀饭配酱菜的饮食习惯，每天认真补充优质蛋白质，并搭配我建议的几种水果。半年后，他再次走进我的诊间，虽然还拿着一根装饰用的手杖，但他已经能稳健地自行行走。他告诉我，当他第一次能自己走进超商买报纸时，他在门口差点哭出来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今天一定要录这段影片，因为我不希望再看到下一个国安先生在跌倒后才后悔。接下来我们要进入肌肉修复的深层领域。第3种推荐的水果是奇异果。为什么是奇异果？因为对于长辈来说，肌肉的修复大多发生在睡眠中，
奇异果含有一种神奇的血清素，能帮助安定神经，提升睡眠品质。很多长辈抱怨晚上睡不好，夜尿多，导致身体长年处于压力状态。压力荷尔蒙会加速肌肉的分解。奇异果不仅提供高浓度的维生素 C 来合成胶原蛋白，这对肌腱与韧带至关重要。它还能帮你睡得更沉。当你睡得好，身体自然会分泌生长激素来修复受损的肌肉组织。我建议晚餐后吃一颗，它还能帮助消化，让晚餐摄取的蛋白质分解得更彻底。第4种水果则是蓝莓或深色的莓果类。如果说香蕉是电力，酪梨是道路，那么蓝莓就是身体的维修工。长辈的肌肉之所以流失快，是因为细胞内的线粒体，也就是细胞的电池老化了。蓝莓富含的花青素能进入微血管，清除自由基，活化这些细胞电池。这就像是你的手机电池本来只能撑半天，吃了蓝莓后，电池寿命被延长了，肌肉的续航力自然提升。请大家想象一下，如果你每天觉得疲累，提不起劲，感觉像是电池快没电的机器，蓝莓就是你的行动电源。它不需要多，每天抓一小把，搭配无糖优格一起吃，这就是最完美的肌肉修复餐。优格提供肌肉生长的蛋白质原料，而蓝莓则确保这些原料能精准地被利用。这种温暖而踏实的感觉，是你由内而外变强壮的证明。老实说，健康不需要花大钱买来路不明的药粉，大自然给我们的这些彩色果实就是最好的良药。虽然水果对健康极有帮助，但在诊间我常发现长辈们犯了3个致命错误，如果不改掉，吃再多也没用，甚至会害了身体。第一个大错，把水果当正餐吃。有些长辈觉得没胃口，想说那我就吃一大盘水果代替晚餐吧，这非常危险。水果虽然有维生素，但几乎没有蛋白质，你这样吃，血糖会瞬间飙高，随后引发胰岛素波动，反而促进脂肪堆积，肌肉却因为缺乏氮源而继续萎缩。第2个错误，吃水果的时间不对。很多人喜欢在睡前吃一大堆水果，这会让你的血糖在半夜剧烈起伏，不仅影响睡眠修复，还可能引发胃食道逆流。第3个错误，也是最普遍的，只吃水果，不摄取蛋白质。记住，肌肉的原料是氨基酸、蛋白质，水果只是助手。如果你这顿饭没有鱼肉、蛋或豆类，光吃水果是长不出肌肉的，反而会因为摄取过多果糖，导致脂肪肝和代谢问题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明明吃得很健康，体力却越来越差的原因。请务必避开这些陷阱，别让你的好意变成了健康的负担。我们继续聊最后2位肌肉健康的大疆。第5位是木瓜。木瓜对台湾长辈来说非常有亲和力，它最珍贵的地方在于木瓜酵素。随着年纪增长，我们的胃酸分泌减少，吃进去的肉类往往消化不完全，停留在肠道发酵，甚至导致便秘。木瓜酵素能帮你把那些大分子的蛋白质切碎，变成小分子的氨基酸，让肠道能像海绵一样迅速吸收。肌肉需要这些建材来补强，如果消化不好，你吃再高级的牛排也是白费。木瓜同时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A， 能维持黏膜与骨骼健康。记住，肌肉强，骨骼壮是一体两面的，肌肉能保护骨骼不折断，而健康的骨骼则是肌肉依附的根基。第6位则是大家最熟悉的柑橘类，比如橘子或柳丁。这类水果在台湾随处可见，取得成本最低，但功效却不容小觑。它们富含的维生素 C 是合成胶原蛋白的关键。很多人以为胶原蛋白只是为了皮肤漂亮，其实肌肉纤维、肌腱、韧带都需要大量的胶原蛋白来支撑。如果你缺乏它，你的肌肉会变得像前枯的橡皮筋，稍微用力就断裂或受伤。这就是我一直强调的小习惯、大效果。
你不需要每天去吃那些几千块的补品，每天饭后1颗柳丁，或者切半个木瓜与家人分享。这些简单的动作，只要持之以恒，就能在你的身体里累积出强大的防护力。很多人总是在追求仙丹，却忽略了厨房里最平凡的宝藏。健康是一场长跑，不是短跑。这些容易购买、容易维持的饮食习惯，才是真正能陪你走到80岁、90岁的关键。听了这么多，你可能会问，医生，那我具体该怎么做？现在我总结出5个养鸡原则，请你像听医嘱一样记在心里。第一，控制分量。每天的水果摄取量大约是2个拳头的大小，千万不要因为好喝就把水果榨成汁，因为纤维被破坏后，糖分吸收太快，对胰脏是负担。第二，掌握时机，最好的时间是早餐后或运动后。运动后吃一点含糖水果搭配蛋白质，能迅速补充流失的肝糖，并把蛋白质推进肌肉里。第三，黄金组合，永远记得水果加蛋白质，比如香蕉配水煮蛋，木瓜配牛奶，蓝莓配无糖优格，这是我一再强调的黄金公式。第四，充足水分，肌肉含水量极高，如果你不喝水，肌肉会像枯掉的植物，怎么补营养都没用。每天至少要喝体重乘以30cc 的水。第五，配合轻量运动，你不需要去举重，但每天散步30分钟，或是在家扶着椅子做微蹲动作。这些动作会发出信号告诉大脑，这份营养是要拿去盖肌肉的。各位，我就像你的长辈，你的朋友，真心希望你能把这些步骤落实。这不是为了要变得多强壮，而是为了让我们在老去的路上，依然能保有那份自由行动的尊严。不要急，一步一步来，从明天的早餐开始做起，好吗？影片来到尾声，我想再叮咛大家一次，我们的目标不是要重返18岁，那不现实。我们的目标是不让自己虚弱。只要你每天比昨天多注意一点点饮食，多吃一口优质的蛋白质，搭配我今天推荐的这几种超级水果，你就在为未来的自己储蓄体力。健康的身体不是奇迹，而是累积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分享对你有启发，请一定要把这部影片分享给你的老伴、你的老友，或是你的父母。很多时候，一个正确的知识就能改变一个家庭的命运，让他们少走一段复健的痛苦道路。最后，我想在评论区听听你们的声音。你目前每天都在吃哪种水果呢？或者是你在控制血糖与养肌肉的过程中遇到了什么困难？请在下面留言告诉我，我会尽力为大家解答。请记住，不管你现在几岁，开始照顾自己的肌肉永远都不嫌晚。我是你的健康伙伴，我们下次见。祝大家身体勇健，平安喜乐。